你前面呢，不管怎么样的交叉组合变化，你有没有发现，像第三个条件好了，好，你用红色光就可以代表的是白天的条件，对不对？因为可见光的红光是在白天出现，对不对？红外光呢，我们可以把它当成是当晚上可见光很弱的时候，这时候呢，红外光的影响就变大了。好。所以，如果从这样的角度来看的话呢，我不用用到白色光去做干扰，我只要用红光整干扰，其实它就可以产生那个干扰效果了。可是，红外光呢，比如说我拿这个例子来说好了，这里是补一个条件就很清楚了啊，就缺这个而已。我如果现在是给它一个长夜条件，然后呢，那个晚上的时间我就只照一次啊，短暂的红外光，要不要猜一下？菊花开不开？听懂我意思吗？只做一次的干扰，可是这个干扰不是用红光，是用红外光。菊花开不开？开。看懂吗？因为如果红外光是属于晚上的特性的话，我等于是在黑夜叠上黑夜，对不对？那时候还是黑夜了。哦，听懂吗？哈、哦，那、啊。或者，如果你愿意用这个角度去思考的话，我补上红外光的意思是什么？我如果对光敏素直接照射红外光，照射红外光，那就不就是让 PFR 有机会回复成 PR， 对不对？所以照射红外光有利于逆反应，这时候呢 ，PFR 留下来的是不是就会减少？往减少的方向，请问往减少的方向是对谁有利？往减少的方向是对菊花有利，往增加的方向演变的话是对鸢尾有利 ，OK 吗？所以这样的一个变化来变化去，事实上你只要看最后一次，你看前面那些处理都在抵消当中，对不对？哦，所以真正影响最大的就是那个最后一次，所以你再仔细看。最后一次，如果是红外光处理的，这个长夜又红外光，菊花会开，对不对？如果是长夜最后一次是红光处理的，菊花都不开。这样看出它规则性了吗？那这个还有一种玩法，可是大概只到这个地方为止哦，这是比较可以跟你讲肯定的答案是这样子。如果我现在做一个长夜条件，然后呢，第一次红光十分钟，接下来再红光十分钟，然后。补上红外光十分钟，来，菊花看一看。小健有没有听懂？红光一次，红光两次，红外光一次，这样子，顺序这样哦。菊花开还是不开？开。但只能玩到这一种，所以有一些题目它很敢写，哦，它是写什么？比如说。红光照射30分钟，红外光照射10分钟，那到底有没有办法达到抵消？啊，或者是比如说红外光约30分钟比红光30分钟比红外光的10分钟还要多20分钟，啊，所以是有利于 PFR 的形成这样子。OK， 这种就有一点尴尬的，这种结果老实说，它必须用实验决定。所以很多题目很敢出。你看看就好了，他有他的理由在这样子，至于到底适不适合，那就见仁见智了，这种东西要用实验结果当证据，你用那个脑袋里面用膝盖想的都不准，而且参考一下这种题目，会有出到这种程度。好，所以回到你们国中曾经问过的一个问题，所以干嘛要在原本应该在秋冬季节开花的时间，在晚上给它点灯？因为它要的不是长夜吗？那你在它晚上点灯，那不就是干扰它的长夜吗？所以很明显的干扰它的长夜会有什么问题？就容易导致它不开花，那不是适合的季节，你还不让它开花，到底想要怎么样，对不对？所以为什么要点灯？原因呢？我如果能够抓准时机，对不对？从它幼苗生长开始，我就给它点灯。好处一，你毕竟有光，所以植物体是获得能量，所以可不可以先进行光合作用？好，这某种角度算是延续它白天继续生长，你看好，然后所以这个对生长有一定程度的帮助。好，然后所以接下来问题是，那我在那个
延长白天的时间，然后或者是说晚上的时间被我切割、被中断的，所以是不利于它开花。可是事实上呢，你可以去抓，只要这个后来菊花的植物体长成熟之后啊、你只要停止晚上照光啊、大概隔个几个礼拜，它的花苞就出现了，很快哦。哦，就是短时间之内花苞就会出现，所以用一个假设性的，你只要停止晚上照光，预计2周之后，你就可以看到小花苞出现。请问，那我这样可不可以再预测一下，那个花苞变大一点的时候，差不多假设需要3个礼拜、4个礼拜，对不对？哦、假设呢，原来呢，我正常的栽培里面，大概这个12月左右呢就盛产，对不对？所以大家都不做处理的话，大家都在12月盛产，应该知道农业上就是最惨的情况是什么？你一盛产之后，价格就直接马上就崩盘了，对不对？所以如果大家能够互相协调一下，错开那个最多的产期，对不对？尤其最重要的是，好，你大家都大量倾销没有关系，时间点也要对。我如果能够把那个开花的时间拖到什么时候？元旦之后，农历年前这段期间。那个价格可能又更好，但更好的情况是大家都把产期给错开，对不对？所以这样就不会那个有倾销的这个情况啊、哦，导致市场价格那个降下来。有没有买过那个柳丁一颗1块钱？还有那个整袋有没有？哦，一大袋，然后可能卖你那个30块、50块有没有？还有没有看过那种那个？柳丁那个价格贱价到卖到那个整车再到那个果菜市场，然后最后那个卖不出去，然后整车回来的时候，然后在路边，然后那个桥上，然后整车这样倒下去那一种。嗯，所以有时候农业哈、哦、真的就是，我但是我还是建议你们真的可以考虑做农这样子哈、哦，但是要想办法做一点有技术的农夫这样子，哦，等着瞧好了，等到大家有一天。那个水果贵到哎呀，那觉得哎呀，要慎重思考，农业是要好好扶植的时候啊、哦，那个时候就是农业开始大赚钱的时候。当然不是为了大赚钱，就是有一天农业真的会很重要，那是一个比较基本的、哦、让你活下去的一个条件。好，那后来也有人去尝试做一些实验，因为每次要等到那个幼苗，然后等到花苞出现实在是太久了。哦、所以像莴苣就是一个很好的这个材料、哦、你可以去看那个光周期，下面这边全黑暗，然后你用那个红光可见光的红光去照射它，哎，我们发现呢可以诱导它那个促进那个发芽率、哦、啊，那如果你用红外光去补的话，基本上它的发芽率又变差，啊、哦，所以这种晚的就比较快的，因为很快就看到发芽不发芽的，啊、哦，所以莴苣就是那种什么，莴苣就是那种就是你给它太充足的光照的话，啊、哦，这期基本上不给它。照光的话是可以促进它发芽，而且你是比如说莴苣撒下去，然后还帮它那个稻草盖得好好的哈，怕它有个万一被那个小鸟给吃掉，这个时候它的开花率就不好，不发芽率就不好了，啊、哦，所以有一些植物事实上是从种子的时期那个发芽与否就受到光的影响，这样啊、哦，啊，这个很好做的材料。那接下来就是说，那光对于植物到底还有什么样的影响啊、哦？这个就很明显，在厨房当中常常发生的事情，对不对？啊、哦，如果曾几何时在厨房里面把那个什么花椰菜啊、哦、高丽菜有没有，然后放太久，放它长根，对不对？啊、哦，然后那个储藏茎、储藏根的植物在厨房里面，对不对？一时不察放太久了，然后结果呢，厨房里面环境稍微潮湿一点，然后开始发根发芽，有没有？马铃薯最怕嘛？那前一阵子不是有提到，因为马铃薯在发芽的时候，它会产生一种比较有毒的物质，对不对？所以马铃薯基本上建议就是不要、哦、放到有发芽的可能性啊、哦。这个可能你短时间吃太多，对人体确实是不好的啊、哦。而且这个就是个发育不定芽啊、哦，这是不定芽啊、哦。然后，所以这一个正常发芽的情况下，我们就发现，它的这个茎长出来，然后呢，那个芽上面也开始发育是叶子。可是这是一个在弱光或无光下发育的马铃薯的幼那个芽，你就会发现呢，那个茎呢节，这个节，这个节是节尖，啊、那节尖呢就会比这个正常照光下发育的芽那个节尖比较长，然后呢，所有的芽都停在那个地方，啊、你看得到芽，可是芽好像长不出叶子，啊、就所有的叶子的圆形就停在那边的，好，我们把这个现象呢称之为。那个白化苗的现象，所以下面190页那个下面那个地方，其实我比较喜欢这张图，因为它的对比比较清楚一点。
一般在弱光下的植物呢，就很明显它会比较欠缺绿色。我们通常把这种幼苗呢叫做白化苗。我知道放在哪去了哈，就是因为那种比较弱光或无光下发育的幼苗，通常会把它称为白化苗。好，所以第一个特色是它白化的现象。好，所以白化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有一个工具，如果没有光，它出现意义就不大了，就叫叶绿素。叶绿素不是用来吸收可见光，然后呢让植物有能力把光能转化学能。那我现在没有光了，请问你把细胞的养分浪费在合成叶绿素干嘛？听懂吗？好，但是你在想哦，既然叶绿素这个工具、这个色素、这个化学成分都不需要的，那请问要叶绿素干嘛？可以理解吗？好，所以你要去从色素的角度来讲，这个时期基本上叶绿素对植物是不重要的。你要从工具来说的话呢，这个时候叶绿体对食物来讲也是不重要的，听懂吗？好，所以它会有白化的现象。好，可是扣除掉白化之外，这边是幼苗的一个对比。好，其实那个蒋玉山那个图还是比较喜欢，就是你去看那个同样时间里面弱光或无光下发育的幼苗，它的茎会快速拉长。对啊，相对来说那个有正常光照的幼苗，它的茎的生长速度相对比较慢，所以长得就比较短。所以右边这个的节间会比较，因为茎的叙述，茎的长短的叙述用节间才比较清楚啊、哦。所以白化苗的话，它会有长节间，正常幼苗会有短节间。OK 吗？好，所以第一个特色欠缺绿色啊、哦，就欠缺叶绿素或叶绿体。然后再来第二个节间抽长，再来第三个，你看它那个顶端。对，这个是出生叶，正常的幼苗啊、没多久之后呢，出生叶就开始正常发展。可是那个白化苗，它那个芽就一直停在那边，就你有看到那个最早叶子的雏形，可是它就停在那里，那个叶不会继续发育，所以它的芽啊、会呈现休止的状态。OK， 这显然是一个发育畸形，对不对？所以你想让它发育正常，办法是什么？你把这颗幼苗转移到一个正常光照的环境之后呢，第一时间可改善的地方在哪里？第一时间可改善的是，它就看得到绿色了。为什么？受到光的刺激，所以植物就开始合成叶绿素，所以就看到绿色了。好，然后可改善的部分是从这个高度再往上长上去的部分。哎，照光之后呢，那个看起来本来没有什么动静的芽，现在就真的开始正常发育了。也开始有这个正常的叶子开始发展了、所以从那个高度再长上去的部分都正常，但是之前已经形成的长节间有没有改善的空间？它不会缩回去，所以它还是长节间，但之后会变短节间，就很奇怪这样子、所以下面一开始长的长节间还在，它之后长的是短节间，那对比就很清楚、然后再来就是说，因为受到光照的关系，所以这个地方呢，如果它的细胞呢不要老化很严重的话，勉勉强强那个茎可以再长粗一点，因为当初快速长高，所以呢就没有长胖，所以通常这个幼苗呢就细细的，之后如果说它的薄壁细胞还很充足的话，也许还有一点长粗的空间，如果没有的话，那就更糟了，没有的话就会变成是那个立足点的第一段啊，细细的，后来再长上去的呢就比较胖，就茎就比较粗这样子。就会有这种比较尴尬的情况，所以有些东西可改善，有些东西也改善不了。这样 OK 吗？哈，所以光另外一个会影响到植物体的发育，所以除了开花、除了种子发芽之外，哈，还可能会影响到它植物体的发育的正常与否，所以下面那张图，虽然那个图是比较老旧的这个图片，可是我觉得这种对比应该看起来会比较明显，强烈一点。好，所以这是另外一个层次的这个影响，至于那个其他的部分，刚刚另外提到的就是，后来他们有去做一点简单的实验，就是说开不开花，比如说如果你把一棵植物的叶子呢清得干干净净，但是发现呢你给它什么光周期都没有用的，因为植物感受光线的主要部位就是叶子，因为光敏素主要是集中在叶子比较多，所以这时候它欠缺受气，所以光周期的变化对它再也不重要，而且他会发现呢，其实你也不用那么多叶子，只要一片就够了，只要有一片叶子，或者你这样讲，这样把它拔光光，那不准啊。所以有人是做这样子的方式，就是呢，那个整棵植物所有叶子全部保留，然后把某一片叶子呢做隔离，然后直接针对这片叶子去给它适当的光周期，这样子，结果这样也有效，听懂吗？所以你只要对某一片叶子，
那个产生适当的这个光周期的，用适当的光周期处理它，你这样也可以引发开花激素。哦，那至于开花激素，因为，因为现在就还没有完全肯定它到底是谁这样子，哦，所以这个激素真的就比较妙，就是你看它这一路下来已经谈了快20年了，就是从那个做植物学研究的人认为植物体内应该有一个激素叫开花激素，哦，然后一直到今天我们都还没有正式确定开花激素到底是什么这样子，哦，啊，所以这个继续玩下去啊，好，所以接下来剩下最后一个的就是温度。好像那个中性日照植物，如果你现在讲说，光对光照的变化对植物开不开花没有那么影响，没有那么明显，那但到底还有什么样的现象对植物的开花比较明显呢？后来我发现那个温度，好，换一个档案一下。Okay, 如果你有做过水仙，因为，很多人在那个过年前元旦到农历年这段期间，可能会买那个郁金香水仙，尤其水仙大概是农历年前会买，因为它摆的真的很好看这样子，哦，它可以撑，可能可以撑到那个农历年过了这样子，哦，然后还有一个叫风信子，哦，这一类的球茎植物的话呢，其实通常你买来的时候，像郁金香就很明显，哦，通常它会弄一个小盆子，对不对？然后呢，几片干干净净，看起来很健壮的叶子，然后呢，上面带一个花苞，有没有？它就在卖给你，你买回去之后也很高兴，就是让那个郁金香撑着，哦，然后好几天呢，那个花苞就维持那个还没有完全盛开，对不对？哦，啊，等到这个差不多时间差不多的，一开始花瓣展开了，就是快要谢了这样子，哦，那接下来大部分人的处理方式是什么？因为种了小盆子就会怕不小心把它种死，所以安全的种法当然就是把它移植，对，看看哪个地方有大的盆子，要，啊，不然就是那个有地的更好，对不对？哦，找一块空地，然后直接把那个球茎然后挖起来，然后直接把它种下去，期待明年哦同一个时间哦，那叶子又长起来，然后又出现一个花苞，哦，如果你有种过的话，你会发现通常隔年要再长起来不难，但要看到花苞很难。到底有没有种过？没，好，算了。好，然后水仙也是一样，哦，就是那个水仙现在很多奇奇怪怪的品种，比如说那种什么香水水仙，有没有？哦，那个气味浓到快要吐的那种，哦，如果你有闻过的话，那真的是已经过浓了。好，然后就想说啊，那个刚买来的时候也是一样，很多含苞待放，然后又超漂亮，如果再很香的话，对不对？这放在屋子里面真是非常好的点缀。然后，所以那个等到那个花期过的时候呢，接下来拿去外面呢，然后让它晒在太阳一段期间，然后把那个球茎养得饱饱的，对不对？等到隔年的时候又期待哈，希望它长得很健壮，然后花苞一大堆，结果还没有。好，哦，就开花率会非常差。所以一切的关键在哪里呢？一切的关键，好，步骤有一个步骤绝对没有问题，你要去把球茎养得肥肥壮壮的，这很重要。好，哦。然后，可是接下来，如果你期待它要能够那个在隔年的时候再出现花苞，哎，请用这个方式去处理。这你要在有一个时间点的时候呢，那个把那个球茎已经变得很肥很大的那一颗哦，不管是郁金香还是水仙，然后先挖起来，然后把表，如果你种在土里面的话，那就先把土给冲干净。好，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让那个叶子直接枯掉没关系，反正现在球茎很肥，养分很丰富。哦，所以你可以把它倒吊起来，哦，或者吊着晾干，哦，让那个叶子干掉，让那个球茎的表面的那个鳞叶干掉，表面鳞叶干掉没有，里面不会干掉。然后等到整个植物体晾干之后，那个叶子可以放弃，就直接剪掉没关系，就留下那个球茎，然后上面有一小段，哦，然后接下来找个封口袋，哦，把这些球茎放进去，然后拿个一两张卫生纸沾湿，然后把它丢进去，然后封口袋封起来。拿到冰箱去冷藏，冷藏。哦，因为有发生过惨案，哦，变冷冻。哦，如果你要做那个植物的复苏实验，那我没有话讲哦，但不然就是冷藏。好，然后大概
一到两周，然后再把它拿出来，然后重新种回，不管小盆子还是种回土里面，这个时候它再出现花苞的可能性就很高。它在北方的老家已经很习惯了，每年都要经历冰天雪地的气温来自，就是那个冰雪覆盖，所以等到隔年冰雪融化，春天来的时候 ，OK， 这时候呢，那个等春天来气温回暖的时候，植物的就是它的枝叶开始长上来，然后茎叶，对不起，茎叶长上来，然后出现花苞，它习惯了每年都要这样来一次，我们就把这样的一个植物需要经历那一种冬季低温的刺激作用，叫做春化作用。经过这样的低温刺激，才会使得它的芽分化变成是花芽，否则它只会是一个一般发展成枝条跟叶子的芽。OK 吗？你看到我刚刚像插花，我讲过那种芽，你不要再看啊，那个芽一定是长枝条用的，一定是开花用的。有些植物其实一开始是看不出来的。所以如果你希望刺激它长出花芽的话，有些特定的植物就是需要经历低温刺激。所以像那个山樱花，我们那两颗也是一样。你去看哦，如果前一年那个寒流多来几波的话，而且够冷的那一种，多来几次的话，隔一年的时候，那两颗山樱花那个开花的状况就会非常好。很好，好，所以我们就把这种植物需要经历低温刺激所产生的开花现象，就称为春化作用。所以一般来说的话呢，通常那个温带地区，而且尤其是二年生植物，二年生植物不是说它总共要长两年，二年生植物是说它的生长期到开花要跨年，比如说它在秋天的时候才开始发育，然后到隔年春天才开花，总时间有没有超过一年？可能没有哦。但它的生长跨年度，这叫二年生植物。那所以有一些温带植物跟二年生植物呢，它就是需要春化作用，就是低温刺激才会使得它能够发育出这个芽的。那后来就进一步发现说，是不是一定要是植物体才能够经历低温刺激？不用有些植物的话呢，它是比如说它是我们一般习惯上不是用那个无性繁殖的方法，是用种子繁殖所以结果他们发现呢，你只要在那个种子时期去给它低温刺激也可以所以呢，就是如果你没有给它低温刺激，它搞不好在发芽的时期就很差到最后呢，应该要开花时期也很差这样子。所以一般来讲，二年生植物或多年生的木本植物，尤其是在偏温带地区分布的植物或者是像台湾的话，那个中纬度地带的一些落叶性的植物就有这样的一个现象所以这是另外一种，不是因为光周期而影响开不开花，而是因为温度的刺激作用影响到开不开花的这叫春化作用，这样 OK 吗？好，所以这边，赶快暂时解决，有没有什么问题？OK， 这样进入最后一个段落。最后一个段落基本上在目前高中生物来讲算是比较新的内容所以这边还蛮有考试的潜力的因为题材新嘛就可以玩出新的题目因为其他那个能玩的题目都可以已经玩到一个瓶颈了所以就是一直在提醒你哪怕是决策你一定要这个留意一下一些摆明了就是超出范围，然后题目偏难的那一种因为玩不下去了所以现在需要那个课程改革的时候了然后所以下一个总共有两个段落其中一个段落呢谈的一个问题逆境一般来说植物难免会遇到，应该说生物对不对？生物难免会遇到一些不太有利于它正常生活或生存的条件，对不对？你现在
走回教室不对，你刚刚从教室走出来，最近有没有发现那个高山那边那个往外看过去那几棵还蛮惨的？对，焚风一吹，然后呢，叶子都快要干掉了，有没有？好，然后靠近三一五教室这边的玉兰花更妙，它一半是干掉的，另外一半是健康的叶子，哦，刚好是一半一半。然后靠你们那边的大概都是很均匀的，大概几乎是整颗的那种。Okay, 所以也就是说，你看那个瞬间焚风来的时候，那个突然间温度飙到35度以上，对不对？那可能在那个之前，比如说还可能还在下雨，哦，或者接近下雨，那个气温可能只有30出头，然后突然间呢飙高了5度6度这样子，然后呢这个植物好像隔天你看就像叶子好像烤焦一样，没有到焦了，但是已经枯了嘛，哦，有干的这个现象嘛，对不对？所以你要让一个生物在短时间之内面对这么剧烈的气温变化，恐怕没几个生物承受得住。Okay, 好，所以接下来再去谈一个问题，哦，逆境到底是谈什么？像这样就算逆境，对，哦，你让那个生物面对这么严苛的考验，那个环境的因子这么剧烈的变化，这就是一种不利于生长或生存的条件，对吗？好，再举一个例子，哦，很多人真的上了高山上，看到那个高山的植物很漂亮，因为高山植物真的普遍看起来是很漂亮。那很多人就会觉得，那我把它挖回来平地种，为什么问题？它年均温一年当中，对不对？它的气温的平均值在哪里？请问你平地的那个年均温的平均值在哪里？那个门槛那个落差这么的大，对不对？你硬要把一个比较习惯寒冷环境的这个植物，然后呢直接移到平地来，你想这会有什么问题？很少的植物活得下来的，听懂吗？哦，所以如果你有到山上去，真的很多植物看起来漂亮就好了，哦，拍拍照也可以的，哦，你不要妄想真的把它移植下来，哦，因为它很难一下子承受这么剧烈的气温变化，哦，那一个是连长都 长不起来，那能力好一点的勉强长得起来，但是它也不开花，哦，那撑个一两年之后终究还是死掉，哦，所以就不要做这样的事情。所以当植物面对于异常的高温或短时间的高温变化的时候，基本上很有可能就会因为这样而挂了。那当然这个直接可以联想到的就是温度会对谁产生影响，当然是酵素，哦，我们在以前的经就是背景知识里面直接有切入到讨论那个温度对生物不利影响的，就是高温很有可能会导致酵素变性，而且这个变性可能是不可逆的，对不对？所以当你的代谢的基本工具发生问题的时候，对不对？那你还希望生物体内的化学反应可以正常进行，这应该太为难了。好，所以当生物体内的代谢发生严重问题的时候，也就是它可能步入死亡的开始。对啊，所以那这看起来是一个事实的。那，哦啊，当然其他的温度的问题呢，细胞膜。细胞膜的话，基本上它那个磷脂是靠在一起，所以你去想一下。哦，你对一个纯物质加热，对不对？哦，分子之间的距离大幅度的增加，所以如果从细胞膜的观点来说的话，当磷脂分子承受高温的时候，那个磷脂分子之间的距离增加，请问你那个脂双层还会不会很稳定的存在？搞不好一不小心就瓦解了。哦，所以它有很多层面都可以去讨论。OK， 好，但回到这个问题，就是逆境。哦，那个讲义上已经有给你192页的地方，所以一般来说的话，这些各种环境因子当中，如果不利于生物生存条件的，我们通常都可以统称为是逆境，哦，而其中有两件事情，哦，因为这是一个比较新的题材，如果考试要考的话，应该还是采保守，哦，考那种比较没有争议性的，哦，会比较安全一点，哦，所以温度逆境要留意。二，干旱逆境，因为它会牵涉到谁？离生素，哦，好，所以我们先从那个温度这个部分的影响，温度过高、温度过低都可以是逆境。那我们后来发现呢，你要让植物短时间承受这么大幅度的温度变化的时候很难，大部分时候都没有那么好的调节能力。可是如果你慢慢来咧，你如果给这个植物比较充足一点的时间，研究上发现植物可能有机会产生一种保护性蛋白，假设是高温的话。当植物面对高温逆境的时候呢，哦，如果说你现在让它有充足的反应时间，它可能可以在体内产生一种叫热休克蛋白。OK， 那热休克蛋白呢，基本上你可以直接把它挂号成它就是一个保护性蛋白，做什么用？我们如果从那个酵素的反应曲线，应该还有印象吗？
用一张图大概就可以直接看这件事情了。白色这条线，还记得？是那个催化化学反应的反应速率，或者是酵素的活性。X 轴的话是用温度的变化的话，酵素的反应曲线它是一座山头，对不对？这座山头基本上比较好的画法不对称，好、哦，左边的山坡比较平缓，右边的山坡比较陡峭，而且可能会在某个地方突然断掉，好、哦，就是它彻底变性，完全不可用，这个工具就坏掉了，还记得吗？好、哦，所以所有的酵素都会有属于它的。最适温，正常情况之下，当这个酵素突然间的面对高温的时候，它的活性是直接好像掉到悬崖底下，直接掉下去的。看好，好，所以不管你现在温度是突然掉下来，啊，抱歉，突然飙高，还是慢慢的飙高，啊，事实就是这个细胞或这个生物体绝对不会100%正常。看好，啊。再怎么调试都没有，可是有差别，啊、哦，当你给的时间很不充足的时候，那个酵素的活性真的是直接掉下来。可是如果你给它有一定的反应时间的时候，植物可能来得及合成热休克蛋白这种保护性蛋白干嘛呢？白色这一条线假设是酵素单独存在的时候，啊、哦，它的反应曲线跟温度之间的关系的反应曲线，如果现在热休克蛋白产生呢？如果来得及产生的话，某一个热休克蛋白，它就可以跑去跟某一种特定的酵素结合，然后这个酵素有了热休克蛋白过来保护之后，可以做什么事情呢？它可以把这个酵素的活性，就是反应速率的曲线往上修正，看出差别了吗？如果说整个反应的曲线可以向上修正的话，请问没有修正到正常，可是比起比如说我一下子活性能掉了50%，对，我如果透过热休克蛋白的保护，我可以维持这个酵素的活性是75%、80%，一定比50%好、哦。所以这个细胞或这个生物体会不会100%正常？还是不会？可是它活下来的机会是不是就有可能大幅提高？比你一口气掉到50%的活性，对不对？我维持个70%、80%的这个附近啊的水准，一定好很多，啊，所以不会完全正常，但是对于细胞延长存活的可能性其实是提高的。所以，但是如果你现在只有热休克蛋白有没有用？不行，热休克蛋白基本上它不是单一运作的，啊，它是搭配别人的，它是配角，可是这个配角很重要。如果你让细胞来得及产生热休克蛋白，这些热休克蛋白会去跟细胞原本就已经存在的工具，比如说酵素，比如说运输蛋白。运输蛋白对细胞很重要吧？我细胞时时刻刻都有很多的物质在进进出出，对不对？那运输蛋白也是蛋白，所以万一这些蛋白质碰到急剧的高温，然后它的功能失效了，对不对？所以那就算酵素正常也没有用，因为我要的东西拿不进来，对，我不要的东西排不出去。对，所以这细胞真的基本上还是会失常，对，好，所以包括运输蛋白也是一样，如果能够有热休克蛋白来帮忙维持它的基本运作，哦，就是虽然有减损功能，哦，但起码比那个严重衰退还要来好的话，那这个细胞可能，哦，可以延续它的存活的机会，对吧？好，那在高温区。在高温区有这个现象，那万一低温呢？比如说，一般我们通常在那个寒流来的时候，很多蔬菜或水果最怕的就是寒害，对，那你突然间寒流，比如说一天之内，然后降个18度、10度，这个对植物来说当然也是很严苛的考验啊，哦。所以太快时间的温度的骤降当然很不利。所以如果你能够这个，比如说这个冬天哈，哦，已经先气温先冷一段时间的，
如果说你这个温度一开始是慢慢的下降，让植物呢能够因应这个降温的趋势，然后呢一样先合成一些保护性的蛋白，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低温区的反应曲线也是一样向上调整。那这种蛋白呢就叫做那个酵素还是在。我用 EN 来代表单纯的酵素，然后所以这个时候低温区低温逆境呢，有一类的蛋白也是保护用的，维持酵素活性的，叫做低温。叫做低温逆境蛋白，它是不同类型的蛋白，因为低温的时候酵素不会被彻底破坏，可是它的反应速率会受到抑制，虽然是可逆的，但是活性降低是事实，所以如果能够透过这些低温逆性蛋白让这个酵素的活性可以维持一定的水准，这样的话对于细胞的生理当然也是有正面帮助，所以这样的一个曲线就可以说明，就是植物面对高温跟低温的时候有充分的时间反应跟没有充分时间的反应其实是有差的，所以你看有一些焚风如果它一口气来得太快又急，然后影响层面 又大的话，对不对？那不是只有什么叶子干枯然后果实脱落，那有时候是你这棵果树可能就毁了，你要重新种，然后重新种的话可能是三年五年之后，可以开始再慢慢这个采收这样子，所以这个对农业上其实冲击是很大的。这样 OK 吗？好，所以接下来就是干旱的逆境问题。所以高温过度高温是逆境，过度低温一样是逆境，然后所以高温那边的反应跟低温那边反应所产生的蛋白质是不同的，功能面的需求是不同，但目的都是一样，维持细胞尽量可以继续运作下去，然后所以一般来说过度的低温甚至于可能会产生什么问题，万一你现在有结霜害寒害，对，到了 会冰接近冰点会有结冻的情形的话，那个冰晶呢基本上对细胞就像一把利刃一样，它其实会严重损害那个细胞架构的，所以呢你适度的增加一些东西，比如说糖类，增加溶质来降低凝固点，这也是一种办法，对不对？然后所以动物细胞的话也许可以适度的增加那个什么胆固醇，或者是植物细胞增加不饱和脂肪酸，这个都可以提高那个抗冻的能力，所以做法上有很多，不完全就是只能用那个蛋白质的方式去解决，好，所以接下来呢干旱，一般强风干燥然后一定程度的高热的环境之下，都会造成这种缺水的逆境。那缺水逆境我们其实一开始在讲那个气孔的变化的时候就有提到过，是植物当面对这个环境条件不适的时候有很多事情都该做，但似乎关闭气孔这件事情是马上做得到，所以透过产生敌层素，所以当干旱的逆境出现的时候呢，这时候呢叶片会开始大量产生敌层素，敌层素会刺激保卫细胞将气孔关闭，就不管之后还要再做什么事情，我先把水分保留下来，这是个保命的第一步骤的样子。好，所以这个我们以前有提过，所以他讲说你要同一个时间让整个植物体的气孔几乎同时间关闭，你要的是一个调节性的角色，就是敌层素敏素。所以后来我们也因为这样子就把那个敌层素叫做逆境激素，听到哈，这个名字也还蛮贴切的，所以植物在面对逆境的时候呢 ABA 敌层素是一个很重要的激素，而且后来还发现不止那个敌层素呢还会促进那个细胞产生抗氧化的物质，因为你这样一路下来的这个细胞的变化里面呢还要很多事情要应付，所以它会增加细胞的抗氧化的能力，然后合成特殊蛋白质的这个能力等等，
那所以这个其实只是其中一个环节而已。那如果是种子的话呢 ，ABA 基本上种子既然现在不利于生长，那我干脆休眠，对不对？所以我们讲说那个离生素还可以促进种子休眠，既然不适合生长，对种子的阶段不适合生长，更简单的我就休眠好了，我就等到那个适合生长的条件出现。所以它又被称为叫休眠激素，就是这个原因。如果不是种子呢，芽也可以嘛。有一些植物的休眠芽，事实上也是因为离层素来维持它的休眠的这个时期的。好，那缺氧逆境的话，这种就可以拿来讨论一下，就知道这样也算是逆境那什么时候会缺氧？比如说，如果你家有那种花盆状的花卉小灌木然后那个土呢，就是你常年对它非常的照顾一直浇水偶尔施肥你觉得对它照顾有加，它还是长得很烂。请你用手稍微去敲敲那个土，是不是很扎实？那个土壤太过致密，对植物其实不是一个好事情，所以还要有一个，既然都已经这么贴心了，帮它松松土。然后沼泽环境里面，像河口沼泽，一大堆烂泥巴，然后经常性的在淹水的条件之下，土壤容易呈现缺氧，偏偏不幸的是根。根的前端是一个旺盛生长的部位，所以容易造成缺氧的条件所以你看有一些红树林植物就发展，就是那个海茄冬，它就发展出什么，在那个其中有一些往外发展的根呢，一部分让它往上长上来变成是呼吸根这上面找得到皮孔的所以这样也是一种处理方式，从构造面来去改善，对不对？那有一些植物是这样子，有些植物很妙你给它陆地环境，它就以陆地的方式去生活，你给它泡在水里面，它就以水生的植物的形态生活。而这当中的最大差别就是，如果你让它泡水的时候，它整个组织当中会有很多气势来增加浮力如果你让它在一个比较正常的土壤当中生活的时候，它不是活不下去但是呢，它就没有什么气势看到。你看，这也是从构造面就可以直接去改善，对吗？所以除了那些生理的调节之外，还有从构造面改善的这个空间好。所以接下来最后一个那个谈植物的防御的问题植物的防御呢，一般来说的话，第一个我们可以利用植物体本身现有的资源来防御，就像人体，我们讲人体的防御的时候，第一道防线是谁？皮膜防御，对，不管你愿不愿意，你就是直接面对外界最可能感染的第一层细胞，不管你愿不愿意，你就是要防御，对。所以比照人体的话，你看角质层。对，植物的那个蜡质有没有很好用？我们的是啊，我们皮肤的那个角质蛋白也很好用，对，这种东西虽然它本来我们的角质本来是防止水分散失，植物的角质层蜡质也是防止水分散失，对，也是附带的，基本上用这个东西形成一个保护层，附加价值嘛，所以这没有什么不可以。那植物的保护组织里面，像木栓细胞，木栓细胞的好处是什么？它是死细胞，它可以一直堆，对，只要它还在，它就有保护的功能。对，所以植物在做防御这件事情，事实上有很多的策略。那扣除掉这个之外呢，事实上还有什么？比如说像玫瑰有刺，对不对？好，然后那个木棉花有没有？美人树，就是现在很多种的行道树都做那种开花很漂亮的那种。那你看那个木棉跟美人树，那个树干上面那个刺，你大胆点，下次手直接给它拔下去看看，轻轻拔一下，推一下，那个刺是真的很刺的。要不然玫瑰你有胆去给它。握一下，对不对？那底下有很多的支持组织形成硬硬的刺，这是一种保护，所以构造面其实就有可以做的。可是那内部呢？就像人体如果第一道防线被突破，请问我们身体内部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局部性的，我们可以找一些比较能够打架的细胞，像巨噬细胞来执行吞噬，对不对？或引发发炎，然后呢带来更多的白血球。进行防御工作，对不对？如果这样资源还不足的话，还可以去启动第三道防线，由淋巴细胞透过抗体免疫或细胞免疫来做清除的工作，有没有？对，所以对植物来说，你用这个概念把人体那个那套概念拿进来，植物的话基本上也可以。第一个，如果现在是局部受到感染或入侵的部位的话呢，有没有听过单宁这种东西？那个有一种苦涩味的来源这样子。好，然后所以像单宁这种的话，如果它现在是被动物咬伤，对不对？如果我可以增加这种这个，
口感不好的化学物质，甚至是有毒的化学物质，对不对？所以这样的话就可以阻止那个动物继续吃它。也许这次阻止不了，可是久而久之呢，当这个比如说牛跟羊每次吃到这个植物的时候呢，多咬几口就发现口感不佳，久而久之这个草它就比较不会想要去吃，听懂吗？所以这是一种防御的方法 ，OK 吗？那另外这个应该这个有梦幻的空间，大家发现哈，有一些植物啊，他们在那个受到那个昆虫或者是那个草食性动物吃过的过程当中，它会产生一种特殊的蛋白质，然后这个蛋白质会做什么用呢？这个蛋白质竟然可以抑制消化系统的酵素，对吗？它是植物产生的蛋白质，那万一进到昆虫的消化道的时候，它会抑制昆虫消化道的那些分解食物养分的酵素，然后导致这个昆虫消化不良，你看啊，所以也一样，久而久之，这个昆虫可能就比较不愿意去吃这类的植物。你看，这种蛋白质呢是属于那种蛋白酶抑制剂比较常见，就是抑制蛋白质的消化，因为昆虫基本上还蛮需要补充这些蛋白质来源，然后所以像这种蛋白酶抑制剂，比如说我们的胃就有蛋白酶，对，胃蛋白酶嘛。所以如果像我们吃的像这样的植物的话呢，蛋白酶抑制剂就会抑制你胃的蛋白酶的活性，所以呢，这个时候你对蛋白质就难消化，对吗？那这样到底会有什么影响？严重的情况之下，他们发现甚至于会阻碍昆虫的正常的发育。那后来我们把这个东西往梦幻的方向去发展，希望把这个东西开发成减肥药。所以你吃很多梦幻的食物，但是再加上这个之后，你就消化不良，所以就不容易胖起来这样子，所以所有东西我们总是有办法让它发挥的淋漓尽致，人还是最厉害的。好，那可是这是当你特定的部位发生的时候所做的事情，如果是那个整棵植物，能不能做执行防御？像我们的第三道防线就是一种全面性的，对不对？启动整个身体来做防御这项工作，所以呢，他们后来发现呢，植物在受到局部感染的时候呢，有时候会产生一些讯息，这个讯息呢大概是这样子，比如说它受到那个咬伤或者是感染的时候，它会产生茉莉酸或水杨酸，水杨酸就很熟了，茉莉酸很不熟，茉莉酸或水杨酸呢，基本上它可以往两个方向去影响，第一个就是局部性防御，从构造面去改善，或者是产生一些特殊的化学物质，让这个地方避免继续扩大伤害。另外一个是透过茉莉酸跟水杨酸，然后呢广泛的散布到整个植物体之后呢，然后接下来让那些未受伤的部位赶快产生预备性的防御动作。OK 啊，所以目前大家的观点都可以接受，茉莉酸跟水杨酸其实它们的功能根本就是激素，而且它们是在植物的防御过程当中所产生的激素。所以他们参与的就是局部性防御，从那个受到伤害或者是感染这个部位，立即性的从这个地方先第一时间处理这个重点区域。同一个时间，它还可以去传递到其他的地方，让那些未受伤的部位可以提早应应。OK 一样从那个构造生长方面去着手，让他们预先去合成一些化学物质。那这还不够精彩，正精彩的来了，就是他们发现茉莉酸跟水杨酸，他们有一种转换的方法，就是把茉莉酸跟水杨酸甲基化，让他们变成是具有挥发性的有机物，所以它不只是警告同一棵植物的未受感染的部位提早因应，它还可以透过空气散播，然后去影响隔壁的同种的植物，然后呢提早因应那个感染。对吗？所以后来还有一个茶叶的品种，就是专门去累积茉莉酸。这个茶叶的品种就是你绝对不能喷农药，它期待那个昆虫来去咬它的嫩叶，然后所以多咬几次，然后它植物就会产生茉莉酸。那茉莉酸如果在经过那个甲基化，然后或者烘焙的过程当中，让它变成挥发性的，所以那个茶叶喝起来就非常香。有没有乌龙茶的一个品种？广告上也有打过了，哪一个代言的忘记了。所以难得有一个茶叶是农药很低的，因为它用的农药更惨，那虫又不来，所以就没有茉莉酸。它要反正是要这种成分。
所以这是一种植物防御下，所以你看哦，我们以前介绍的传统的技术里面，事实上还有很多奇奇怪怪的，像茉莉酸跟水杨酸，这目前的看法，它们都是防御过程会产生的激素。OK， 我们把这本干掉了。好，其他的开学后继续。好，来，好，先这样。